末世即将到来，我却拉黑了前世的男友杨红光。拉黑杨红光之后，我离开学校，去大型超市，坐电梯上顶层的停车场，仔细逛了圈才下来。面对琳琅满目的商品，我没有购买任何东西，决定留着现金防身，没有再继续挥霍。回到公寓，拿电脑、平板、手机不停下载资料，各种电影、音乐、生活技巧、美食菜谱、离线地图。在那急救的购物 App 忽然弹出物流消息，我这才如梦初醒。我把网购的极地防寒服忘了，本来昨天傍晚该到的，但老板发货不及时，加上快递延误，货才刚刚到快递揽收点，我马上打电话，快递站回复台风已经来了，现在没办法送货，要等台风过后才能送，实在急用可以在6点之前过来自取。此时窗外呼啸声很大，小区树木疯狂摇曳，台风暴雨一来，快递点会被淹，而没有极地防寒服，根本没办法在零下6、70度生存。打车软件没人接待，而租的车刚刚已经还了，我只能咬牙冲下楼，扫了辆共享单车，拼命踩着前往快递点，迎着风连眼睛都睁不开。我披头散发地赶到快递点，台风天送货严实，到处都是堆积如山的快递，我顾不上喘气，撸起袖子拼命翻。幸好快递够大，翻了10几分钟总算找到。外头台风更强了，天阴沉得厉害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晚上。我咬牙抱着大快递离开，刚出门口，一个台风眼突然打过来，整个人差点被卷飞。站在车旁边装货的男子快速伸手一把拽住我，男子下盘很稳，将狼狈的我拉回来。我连忙道谢，声音却被台风卷走。男子看了我一眼，台风来了，你抱着快递不安全。没料到强台风来得这么快，我只得退回店里，不停刷新打车软件，还加了红包跟打赏金。然而前面还有300人排队，压根没有任何司机接待。男子取了很多快递，将整辆悍马塞得很满。见我焦急想离开，便开口问道：“你住哪？”我住锦荣小区，能不能捎一段？可以付车费。举手之劳。男子点头。后排被塞满，我打开前门，发现副驾驶上坐着小女孩，4、5岁的模样。男人说道：“豆豆让姐姐抱。”我将豆豆抱坐在大腿上，快递塞到脚边，狂风呼啸，悍马稳稳行驶。8成的天边卷着被吹断的树枝，铁皮棚盖被掀得作响。